球球，那球球呢，他现在肯定是非常就是去害怕一样，其实我们的球球呢，非常的害怕黑暗。那他也害怕房间里面有一些怪兽。那事实上呢，在他房间里面有一只小怪兽，那这只怪兽呢，非常的小，在大概这个位置。那他在躲在一个礼物盒的外面呢，想要找一点东西来吃。可是呢，他吃了球球房间的那个玩具车啦，还有拖鞋啊，发现好像都不是那么好吃。所以呢，他就发现球球的礼物盒外面有个洞呢，他就把眼睛凑过去看，然后发现居然好多好多的黑暗，就一口把里面看全部吃了下去哦。然后发现里面的黑暗真的是太迷人了，所以呢，他就开始到处去搜集更多的一些黑色的玩具。一起组成了黑暗蔬菜浓汤，然后呢，喝了黑暗浓汤之后呢，他发现了他胃口也是大开，所以呢，他就找了一些黑色的物质，把它做成了黑暗果酱，把它涂在了一些烤焦的三明治上面，做成了黑暗果酱巧克力三明治哦。那喝了浓汤又吃了巧克力三明治之后呢，我们的怪兽呢还是觉得不满足哦。所以呢，他就找到了一个黑漆漆的山洞，然后把山洞里的黑暗全部都吃了下去哦。那其实我们山洞里面永远住了很多很多的小动物，但是我们的怪兽把山洞里的黑暗全部吃下去之后啊，除了蝙蝠啊跟猫头鹰外，那其他的动物在晚上的时候都是要睡觉，所以他们都没有办法好好睡觉咯。但是呢，我们贪吃的怪兽呢，还是觉得不满足，所以呢，他又找到了一个黑暗的森林哦。一口的把森林的黑暗也全部吃下去哦，那森林的小动物全部都被它吓得四处逃窜。可是呢，我们的怪兽呢，越吃越多之后呢，没有觉得好像很好，胃口越来越大，所以它就离开了地球表面，来到宇宙上，一口一口的把整个宇宙的黑暗全部吃掉哦。可是它没有把星星吃下去，要把星星挑出来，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知道为什么吗？答出来的可以拿到奖品哦。没有人知道。猜一下吗？那我找时间回答。因为星星是亮的，所以呢，我们怪兽不是，因为它其实只吃黑暗的怪兽。那这么一来呢，世界上、宇宙上所有的角落呢都没有黑暗，那我们的怪兽呢，只好一个人非常孤单的坐在一个植物星球上。但是他远远都听到地球上有一个人在哭哦。那这个人是谁呢？那是我们故事主角球球喽。因为球球晚上想好好睡觉，可是怪兽把黑夜跟黑暗全部吃下去，球球晚上没办法好好睡觉，只好在房间里面哭得非常的大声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怪兽想到了一点好方法来喂球球。没有事。